来看屏东林路永源堂头前有一丛老青仔，最近庙方拄甲这花台改造呢，正做这村民会当坐伫咧休困的所在。不过花台阿蒙图竟然连树根拢甲伊包起来，后面将即批讲这树仔的烂根向倒去，恐惊去缀着人。庙方表示讲是为着要方便摒扫这叶仔，才安尼先做的。啊，农业处表示会辅导庙方解释。 大雨一直落，但是雨水顺树瓜流落来花台内底，看到的唔是青仔树根，而是一缘暗毛图。屏东林路乡永源堂头前的这丛青仔，顶个月定做花台，不过庙方说连树根都控暗毛图。这件代志伫网络引起讨论，民众质疑安尼做树仔甘有法度喘气。庙方表示是为着树叶啊好摒扫，而且顶悬冇拍空要压水。啊，你如果说不这样，要做怎么扫？你去了解了。哎，我这个还有打3个洞，这个哦都可以渗透进去，这个哦。 你看，这水都可以进去，不是全部啦。它被水泥封起来，又被盖土，它的根系会怎么样？会缺氧哦，不是靠那3个小洞就能解决的。所以最后缺氧的结果是根系没办法呼吸，就会烂掉。它烂掉之后，这棵树就会倒掉。 除了头前新做花台的这丛青仔，顶几年伫庙边的这丛嘛同款有用阿妈图控树根的表面，因此庙方认为袂影响树仔的成长。对此农业处表示，虽讲这丛青仔不是列管的受保护树木，不过这款做法确实会造成树仔生菌、烂根甚至倒去。后续也邀集专家学者去会勘辅导改善。那我们择期来做现地的一个勘察，那也希望我们的专家学者针对这一个的状况提出一些相关的建议及辅导，那供庙方后续做改善树木栖地的一个措施。庙方强调，因为人力有限，因是为着环境经济才安尼做，不是无爱树仔。不过专家认为，除了爱将表面的阿毛土卡掉以外，上好也是甲花台规个拆掉，莫互青仔生长受到限制，安尼才是正办。记者郭家族邱朝阳屏东采访报道。